是 A 字姐发起的断笔桩的这个事情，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事情，因为我自己也本身觉得每一个生命、每一个物种都是需要被尊重的，因为人也好，动物也好，就我觉得动物即使它是动物，也没有必要那么残忍的去伤害它、杀害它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关注及重视它。希望大家不要购买象牙制产。